大家好，今天是2024年9月14日，星期六啊。我们还是先来看一条新闻吧，就是说，中国印钞300万亿啊，股价、房价都没涨，工资也没涨，那钱到底去哪儿了？我们也开始来探讨这个问题啊。其实我们都知道，目前中国的一个现在的经济情况其实并不是乐观，失业率高涨，然后还出现通缩的一种情况啊，但是其实你可以看到，中国已经印了差不多300万亿这样的一个钱，应该是一个，它是一个已经是一个不小的数字了，但是总体来看的话，还是不尽乐观，仍然解决不了通缩的问题啊，也还是没有达到那个通胀的一个效果，然后现在呢，也不知道这些钱都去哪儿了，所有的老百姓都觉得哇，没钱，差钱啊，我们先来看看他这个这边新闻怎么说的吧，然后我也看看说一些我的观点啊。就是当国内经济领域发生一件非常奇怪的事情，一边是我们的央行货币严重超发啊，我觉得他说的这句话不知道，不能说中国的货币是不是严重超发啊，这个是怎么衡量它超发啊？你每个国家如果发行货币量是根据你的这种，和这种就是产品的生产总量是相持平的才行，对不对？如果说，就说有多少钱，你最好是买多少货，我们才能衡量这种你造出来的货的这个一个价格或者价值。如果你发的钱不够，那对吧？你造出来很多货，或者货就很难流动起来，对不对？你如果货没有卖出去的话，那可能都会积压在生产方，然后它其实就是生产企业，它就没有办法变现啊，这个东西，这些生产出来的产品也没有价值，就跟来讲，就是新生产小家电的，对不对？比如说，就生产这个玩具的，如果你不把它卖出去啊，这个东西就是一文不值，并且它还不如垃圾呢，对不对？它还占你的库存，占你的仓储啊，并且还有一大笔的一个费用，所以说你一定要把这个东西销售出去，才能够。展现出来啊，所以说他说我国央行货币严重超发，你这个东西你就很难定义这件事情，因为中国很多的数据它并不是很透明，它超没超发，我估计只有央行它才能知道啊，央行出来它肯定不会说出来就天天骂自己说，哎呀我们央行就是严重超发货币了啊，那肯定不知道这个事情，所以说，这个作者啊，首先他第一句话我是表示怀疑的啊。今年3月末突破了300万亿元，达到了304.8万亿啊！M2 的规模是 GDP 的2倍以上啊！而另一边，房价和股价都没有涨，工资也没有涨，可能觉得很多人都会觉得奇怪啊。既然 M2 规模已经超过了300万亿，那么那些超发的货币既没有流向股市和楼市，也没有流向实体经济，钱到底去哪儿了？这个其实是一个好问题啊，我们先来说啊，之前其实很多是 M2，对不对？这个是整个中国这个流通的这种货币总量。很多的时候啊，其实中国央行发的那点钱啊，它不叫 M2，对不对？它可能叫 M0 或者什么之类的。其实我也不是搞经济学的，我只是按照我自己的理解去聊这件事情。啊，央行会发一定的货币啊，在之前中国为什么它的 M2 非常高，或者是说。之前就是说，我说楼市没有垮台的时候，对吧？可能是2020年之前吧，或者是2022年之前，对不对？中国的很多的钱是靠谁？或者靠老百姓，对不对？你去银行借贷，然后把未来的钱套出来。举个例子来讲，什么意思呢？举个例子来讲，就是说，你比如说我买个房，那我预期它是涨的，对吧？我买个房500万，那我手里没有500万，对不对？我首付付了30%，对，150万。完了之后，那我还要贷款350万，对不对？这350万我从银行贷出来的话，那是我未来的钱，我就把它贷出来了。虽然说这350万就是国家并没有发行这个货币啊，但是它靠着我自己的信用，我把这个350万的贷款，或者三百五靠我这350万的信用，我把未来就是比如说30年，我要能赚350万这件事情，我把它拿到现在来了。就是现在的话，因为为什么那股市上涨的时候，不，什么楼市上涨的时候，大家疯狂买房的时候，
你是不缺货币的，你是不缺钱的，你是看到哇哪儿都是钱，啊，你说卖楼的那个是不是售楼处的售楼小姐，或者是房产中介赚的盆满钵满的啊，然后他们在消费，在各个领域一起传导下去啊，大家看着哪儿都是钱，这很多的时候是为什么呢？是说，并不是国家发行了太多的钱啊，是因为我们每个人都在透支未来的一个未来的现金流，你把它拿到了现在来花。啊，这就是非常大的一个特点啊，所以他你看不出他缺钱来，他非常多的时候。但是发生了一件什么事情，对不对？我们其实都知道啊，恒大暴雷之后，中国房地产就开始一蹶不振了啊。我们其实每个人都知道，终究会有一天会到来的，这件事情终究也会到来的啊。但是我们都在考虑啊，到底是什么时候？很多人已经说这个问题，中国房地产要崩溃了，中国房地产见顶了，中国那个房子不能再涨了，这件事情也说了多少二三十年了，对不对？我们一直听到这样的声音，但是最终还是在2022年，对吧？得到了验证了啊。当这件事情发生了之后，就变成什么？就没有在，就是买房的人就没有那么多了，对不对？也许你看到就是房价并没有下降太多啊，或者是说因为是什么？因为没有人去买了，他也没有人卖了。然后这个市场又不是太透明的话，你也不知道它现在的真正的多少钱成交的，这就导致了一个什么样的一个问题呢？就是说，在现在就没有人再去透支未来了，对不对？我不去贷款了，我不去贷款去把未来的钱拿过来了，甚至有很多的人，如果很多的人，对不对？他把现在的钱又开始提前还款，对不对？他把提前借出来的额度，我要再还回去，我放到未来，对不对？我现在。有很多的这种，不论是中产也好，或者很多的人觉得，我现在没有，很好的投资渠道，对吧？你说你现在如果有钱，你把它投哪儿？股市，你敢吗？对不对？我就不说中国股市什么样了，楼市，你敢吗？你敢去买房吗？你也不敢，对不对？中国还有哪投？还有哪可以投？债券，中国也不是所有人都可以买债券的，并且是长期债券的话，收益也并不是不高。那你还可以投哪儿？古董。那你盛世的投，盛世的时候才投古董，对不对？但是什么盛世古董或者是什么末世黄金，对不对？现在你看到了吗？中国黄金非常多，就是很多有投资人他还是去投黄金，就是说在中国的投资渠道非常少啊，所以说很多的人就是说，那我原来我贷款是5%、7%或者甚至8%的一个贷款，那我现在呢，我有些钱了，那我当然提前还款了，因为现在的银行存款利率才多少钱？1%多，这马上中国就快进入负利率啊，就跟原来的欧洲和美国其实是一样的啊。这就干什么？大家还把原来之前借的钱，我要提前还掉了。所以说，你看到这个市面上，它就缺钱，它就这 M2 就比原来就少很多。然后呢，你还有很多的其他的时候，对不对？中国虽然人民币并没有国际化，但是呢，由于俄乌战争，俄罗斯被那个制裁，所以说很多的外国人才开始用中国的人民币这个东西。他用人民币的时候，那你就需要你发行更多的人民币来定义，比如说俄罗斯产品的价值，比如定义俄罗斯的石油。比如说我们中东，他想买这个东西，他要定义中东的石油啊。然后还有中国的这个经济体量，它每年还是在去年还是4.5%的一个经济增长在增长，对不对？4.5%，因为中国经济体量太大了啊。你说10年前你可能说。或者是怎么样？只有100万亿，或者怎么样的？那现在它不一样了，对吧？你增加个5%，如果说明年再增加5%，那可能你可能需要的货币量，对吧？需要的货币量就会更是一个天文数字，所以说你不可能同日而语啊。但是我们还是看看这一大笔钱都去哪儿了啊？这个其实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问题。好，我们接下来看这篇文章啊，《超发达货币在金融体系里空转》。这个其实它也是差不多说到点上了吧？啊，为什么呢？对不对？你说超发的货币，任何货币发行出来啊，它都是有一个要，它都以这种债的形式出来，对不对？你不能说凭空出来一堆钱啊，你发出来了，一定是谁举了债，对不对？比如说是你要么是国家，要么是地方政府，要么是普通老百姓，对不对？谁借了这笔债啊？当然，国家发出来的这个东西要把它花出去给谁呢？它可以给这种金融机构，对吧？金融机构它举债，对吧？它借一笔钱去央行借一笔钱，完了之后它放贷放出去，对不对？现在金融机构很难去做这件事情，因为为什么？
因为他放贷出钱，他放不出去了。因为实体企业那都不敢投资，因为很多的时候，企业它，对不对？你生产，比如说你生产了这个东西，你卖不出去了，那怎么办呢？然后还有卖的时候利润率非常低，对不对？现在中国直播带货啊，是要么谁都把价格打下来了，他都没有利润，他觉得我费劲巴吃的，对不对？你看起来双十一，比如说很多都是双十一，我销售额非常高，我销售了。2000万，你说哇塞，这个人是不是赚疯了？很多时候说什么不赚屁了，疯了，对不对？我还亏钱呢。你说那亏钱为什么还做？那不做那干嘛呢？那不做那我不是更亏吗？我还有这么员工或者什么样的？但是现在中国真的没办法哈，就是说实体企业他不会去再去贷款，再去扩大这个他的一个生产规模了啊。所以说银行里面有钱。但是他没有办法，他找不到好的项目把他贷出去啊。原来还有一个比较好的一个项目是贷给个人，然后做房贷，对不对？个人然后去靠自己的工资啊，或者靠经济去还房贷，这一个非常好的一个贷款项目。现在这个也哑火了，所以说很多的钱还是在金融体系里空转，金融体系里面，对吧？他也很多人也不需要，对吧？这个钱真的是没法弄啊。从表面上看，国内的 M2 规模突破了300万亿啊，这些超发的货币大多数都没有流向其他领域，主要是企业缺乏好项目，贷款信心不足啊，这个两个我都说过了啊。此外，投资者并不看好股市、楼市等资本市场，也不愿意加杠杆投资啊，这更不行了，对不对？你自己有钱，大家都不往里投资，更别说你在借钱，从金融机构里面借钱去加杠杆投资啊，所以说大家也谁都没有信心去做这件事情。说大量的超发货币流向了，最后是基础建设啊，国内的各地每年有大量的基础建设项目投资啊，这些需要贷款投资的一个支持，而如果超发货币流向基础建设，那么在短时间内社会各界是感受不到的，很多人就会感到奇怪啊，大量超发货币去哪了？我觉得这个也是。有待考量的。我们现在超发的货币，或者说我们不叫超发货币，我们印的货币到了这种，大型项目，中国还有多少大型项目在建？中国的铁路啊，估计全球那可能估计第二名，中国高铁那可能第二名，那第二名以后加上所有的，估计都没有中国的长。然后中国的公路，对吧？已经修的差不多了，中国的什么大坝、水坝或者什么人也修差不多了，房子那就更别说了，修的太多了。各个地方的地铁。其实很多的时候，中央也叫停了，因为地方债太严重了，对不对？很多人你修了很多的地铁，修是修出来了，没人坐，那么你就光亏钱嘛。然后还有很多的项目，各个地方都开始上机场了又。上机场的话，这个东西又更是一个大的问题啊！没有人坐那么大飞机的话，你维护这个机场也需要花很多的钱啊。所以说到底有没有流向这种基础建设啊？我其实是存疑的啊，这件事情并不一定是真的。比如说，它也并没有流向这种，基础建设的一个，领域啊。首先第三就是部分超发货币用于偿还债务了啊，这个有可能。就是如今企业债、居民负债、政府负债等，负债率都比较高啊。这些债务还要就是连本付息，对于很多债权人来说，投资环境不好，弄不好会出现亏损，他们就拿着了钱之后，不知道把钱投向什么地方啊，然后索性就把钱。完了银行，对吧？弄挣出来的钱，我就直接还给你银行，我就，对于那个居民来讲，对不对？他肯定房贷啊，因为我原来8%的房贷，那现在我这钱根本就对吧，利率太低，那我就提前还贷呗，对吧？很多人我们前台看到很多的新闻说提前还贷啊，然后另外一个就是企业就更别说了，对不对？企业他都不愿意借钱再去。追加新的一个投资了，那他如果有了钱，挣了钱之后，那他也不想去投资其他的地方，他也会存到银行或者是提前还债，这样的一个事情，我们其实可以看到很多的时候，中国有一个这样的一个数据，就是 M2 的一个M1 的一个数据吧，其实它就是发行的数据加上企业端的一个现金流的储蓄，就是 M1，然后它这个值其实也是有下降的啊。但是谁在网上那个借钱这件事情，还是因为政府发行了一些几千亿的四五千亿的一个上万亿的一个债券啊，他是在做这个事东西。还有地方债，那么地方债我们也其实听说了，
啊，地方政府，然后都开始砸锅卖铁了，要还债了，砸锅卖铁就开始还。很多的时候，地方政府，非税收的一个收入也大幅增长啊，并不是说他们罚钱罚出来的啊，罚款也罚不了那么多钱啊。很多的时候是看他们，把自己能卖的都卖了，比如说办公大楼啊，比如说，商务用车呀，类似于这种吧，能变卖的先变卖了，然后还还那个地方政府的一些钱啊，国家其实，就是其实它举债并不是高啊，然后你跟很多的发达国家相比，并中国的这种国家债务的层面并不是太高啊，你跟日本比，那就是吧，小巫见大巫，我们说应该怎么办呢？哈，我们说就应该怎么？我是觉得应该也是国家层面，对吧？你现在，对吧？谁还可以借债？地方政府吗？已经没办法借债了。居民端吗？居民端也无法借债了啊。居民端如果还是能够有钱，或者是借债，或者怎么样啊，他也不会是没有力量消费了，对不对？居民端也就加杠杆也加不起来了，企业端也不行，对吧？如果居民消费不起来，企业端也不敢加杠杆去再扩大再生产，他们也不会去借钱。所以说其实这些事情只有一个人能够在借债做很多的，比如说福利也好啊，其他的事情也好啊，那就是国家，国家应该现在应该举债拿钱出来，我觉得国家也在做这件事情嘛。首先，从国家很多拿钱的出来投资一些比较，就是比较前沿类的科技项目吧，比如芯片，对不对？虽然它也有一些钱都浪费掉了，被撒钱撒掉了，还有这种新能源车，对之前的中国很多的补贴，对吧？催生了很多东西，我们在国内也知道，很多人就是为了骗补啊，造了一些新能源车啊，也不说造了吧，对吧？就是忽悠了，但是现在还是催生了这样的一个行业的发展，连这种太阳能板电池都是一样啊，都是有国家的一个扶持在里面的，所以说我觉得未来呢，可能还会有芯片呢。甚至这种软件研发呀、操作系统啊，这个东西国家还是会大量的一个增大一个支持力度吧，可能还会有一些比较高端的一些层面，比如说大飞机制造啊，中国也在往这方面一些发展，对不对？反正呢，中国就是，反正是政府它是在投这个东西啊，接下来它能投多少，我们还是不知道的啊，因为毕竟你投这个东西，并不是所有的老百姓都受益的，对不对？也许说从事这段行业的这个老百姓受益，比如说你是从事芯片工作的，或是从事软件开发的，或者是从事这种新能源车电池技术的，可能对你来说是会好一点啊，但其余的并不是说所有的，把这些钱都用在了普通人民群众身上啊。然后第二点，我是觉得国家可以做的啊，就是说，你的生物医药啊，或者是医疗啊，这些方面，或者是养老啊，或者是教育啊，对这些方面，你应该是做出一个表率的一个动作，然后把加大在这些地方的一个投资力度啊，让大部分老百姓能够从中受益，然后从事这个行业的人也能够慢慢的。蒸蒸日上，对吧？有个好的一个生活水平，然后他们才敢把钱再花出去啊。然后第三点就是说，增加人们的福利吧。对，政府不必用你觉得也不用给老百姓发钱啊。你给老百姓发钱，老百姓现在也不一定花，对吧？你给了他钱，他说不定他得接着去提前还房贷了啊。那你还是可以给他一些其他方面的一些福利，对不对？现在做的比较 OK 的，就是说你买家电啊，会有一部分退。之类的，我觉得还有很多的时候，国家还是可以去投资一些东西的，投资一些，比如说年轻人，低中生的一些观点，我是比较认同的，去投资一些年轻人，每个人，对吧？你他的上学呀，或者他的什么，给他们买一些学习用具啊，或者什么之类的吧，教育、医疗，我觉得这个东西就是国家必须要做的，这些事情，对吧？你可以花钱，可以弄，没有什么问题啊，对不对？你比如说生物医药啊，我就对吧？你这个生物医药不好的，那我可以把钱花出去啊，让老百姓对吧，享受更好的一种医疗啊，这个行业也会被带动起来。我只是举个例子来讲，对吧？你不愿意直接给老百姓发钱，但是还是可以间接的让老百姓从中受益吧，对不对？谁都要接受教育，什么医疗啊，
养老啊这一方面，其实还是需要国家的支出很多的钱啊。这一部分如果国家支出来的话，很多的钱你就能够看到了，对吧？你打就像我们扔一个石头，对吧？你能看在水面里都可以看到点东西了啊，你才知道这钱都去哪儿了。要不你总发钱，那对吧？能赚钱的人还是赚那些钱，比如说，对吧？黄峥啊，你把它扔出来，对吧？或者是什么小杨哥，或者是辛巴带货的主播，对不对？他从原来赚10个亿，现在赚12个亿，对不对？都被他们赚到了。对于他们来讲，10个亿、12个亿有太多区别吗？对不对？对于马云来讲，他有1000亿，或者现在变成了1050亿，对他们来说没有太大的区别啊，对吧？你 M1、M2 的，你然后你扔了这么多，对吧？几万亿出来，那可能都会到他们的手里，他们也没有办法，对不对？他又不能天天花，哪有那么多钱可花呀？对，所以说我之前也说了，对吧？你看华为的那个新的出来的那个3折手机，对不对？就是值3折的，虽然说我知道它会有很多的一个售后问题或者什么样的不太好啊，但是还是很多人买，对不对？他就需要一个贵的东西啊，要不这些富人说我挣了那么多钱我干嘛呢？啊，我要花不能花的，我不能买一个苹果的更高端的，我也不能买什么爱马仕啊、LV 啊，或者是这种包啊，或者是手表啊什么的，对不对？你看到，如果你买了这些东西，你买豪车其实也不大行啊。所以说呢，其实说白了就是中国还是需要这种，打开吧，打开格局，现在就是靠国家了，其他人真是没有办法啊。如果要么你靠国家的话，就慢慢的就这样通缩下去，是非常难救起来的啊。好吧，今天就讲到这里吧。对，我只是借他这篇文章去聊一聊啊，我不觉得他这篇文章写的有多么的好啊，或者是多么的正确啊。好，今天就讲到这里啊，谢谢大家。